台湾科技业发达，聚首了多家科技龙头，外界都在关注地震对科技产业的冲击。虽然沪台神山台积电和富士康都恢复正常运作，可是市场的负面反应连累了台积电，收盘的时候下跌了1.3%，带动加权指数下跌了0.6%，创下了三个星期以来的最大跌幅。而今天的亚洲股市也明显收跌了。专家点出呢，自然灾害发生之后，市场的第一个反应一般是负面的，但是这种抛售的情绪也只是短期的。实质上，台积电在这波地震的具体影响微乎其微。台积电今天发文告指出，地震发生之后，公安系统一切正常，当局启动了预防措施，部分的厂区疏散了人员，但截至下午5点，人员都确保安全之后，也陆续回到了工作岗位。另外，生产苹果手机的科技巨擘富士康也指出，公司在地震发生之后关闭了台湾的生产线进行检查，目前已经是逐步恢复了正常操作，强调制造设备没有受损，公司的运营与财务影响都非常小。